其实英雄不需要非常勇敢，有的时候只要你愿意伸出一只手。我的爸爸是一个英勇的骑士。郑大头来了。小王，我的地卡天王呢？我的守爷。地卡天王？怎么可能？真的假的？这一定很贵吧？闪闪闪闪闪一遍，闪闪闪闪看这边。天气是个大怪物啊，他是个胆小鬼。我根本没有。那你证明给我看啊！证明完以后，我的地卡天王就借你玩哦。提醒你是个大怪兽，英雄是不会道歉的，英雄是最强的。别人都有，就我什么都没有。我的爸爸最没有用了，我讨厌你。白骑士阿法，我知道，因为笨蛋的生命力特别的强啊。一天上一天去，英雄英雄地卡天王，英雄英雄地卡天王，地卡天王。唉，因为地卡天王还缺少一样东西，没有办法发挥出他最强的战斗力。什么东西啊？太阳城堡里的太阳。把太阳之球交给你，因为放拉达驾驶轮推的黑暗，永无止境的黑暗。我是真的常常跌倒，我知道我也不聪明，但我喜欢在跌倒的时候顺便看看天空，你知道吗？天空它真的好大好大，但我真的好小好小的。